2个人出来。8.01。好，量6个点，一般量6个点。这是8.09。8.08，怎么样？这个精度可以满足要求吗？可以了，可以了。这个精度满足要求是吧？啊，现在就是就去掉这儿，去掉一个最高点，去掉一个最低点，亮亮。好，对。放了啊！等会儿啊。把那个脚踏开关往一边踢踢，看不到脚踏开关，往一边踢踢。脚踏开关。好。往前踢踢，往前，看不到，录不进去，往前，再往前。好，开始吧。一个人来，一个人就要放好那块，再放另外一块。好，把那个程序调出来了没有？好，把那个程序调出来，对吧？程序程式编辑。不，早就弄好了那个。好，看看啊，就这么几条是吧？啊。好，开始转到自动档上，转到自动。好。哎，跑哪儿去了？载入加工了。好，可以。可以了。等会儿啊。好，你弄吧。
这边开始凉起，这就说是吧？啊，打跌了，没关系，这没事。后边起步，后边没起。160加501是661是吧？啊？9296，然后后边的都是296加多少？296加258，158，258。算准了啊，先不要动啊。这个错了出来了，往那边错。我这个。量准了啊！一会儿还得因为它这个就是他报你个鞋行了。放这儿，往这儿堵，往后把那个照过来。读数的时候让能看到，让老外也能看到。放点往下，放低点。看这儿，看这个杠，它杠它从160开始往上升了，就这一段是一样的应该。然后读数放在这个位置，放在镜头里面。那你看不吗？看吗？我就说放在镜头里面。哎，读数多少鞋？1.9。1.9，看一下速度得了啊！然后放在镜头里，就放在绑的这个位置就行了，让老外能看到。往下放95，有点95。6.95。6.84。好，行。1.84。好，让这个位置。1.88。
起负10了，这地方没法量，要量它了。1.65，差这么多？那它差了，现在差多少？6.7，1.7，6.7。起负配的，1.61，哎，1.66，这地方，这地方没法量，它这个坡度下来了。哦，坡度。1.7克。1.7，1.77，6.87。6.86，6.75，这不对呀，那边头上是1.7嘛，2.1。2.1，1.7，0.4了。啊。什么原因造成的？它是6.7要求。